大家好，本期视频我们继续分析和预测特斯拉股价在2023年1月31日的走势。首先，我们先来回顾一下特斯拉股价在1月30日走势的基本信息。它的开盘价是 178.05， 收盘价是 166.66， 在盘中最高价是在 179.77，最低价是在 166.50， 那在盘中它的最高值与最低值之间的辅值是达到了13个点。我们会看到它的收盘价依然是在各条均线值的上方。量，当日的成交量是 2.304 亿股，是前一个交易日的 0.75 倍，量缩。KD 值我们会看到快线的方向转折向下，并且呢下穿了慢线。那这样的信息说明股价在开启下行的走势。MACD 开口略有缩小，双线是继续上行。那在零轴的上方呢，出现较前一个交易日略短的绿柱。那这些信息说明股价在继续多头的趋势中。那在这里我们指的多头趋势是指的短期多头。好，我们来看看 K 线信息。在1月30日生成的这根 K 线叫做实体长红 K 线，它是一根下跌的 K 线。那它所处的位置呢，是在多头上涨的回档中，是在相对高的一个位置。那在这样的一个位置出现一根实体长红 K 线，它是一根叫做止涨的信号 K 线，也就是说，在当日股价出现了下杀，并且呢出现了没有出现新高。对，那在接下来的交易日很有可能股价会继续下行，出现头低底低的一个短期空头的趋势，也就是相对于 K 线的空头趋势。对。好，那我们说，如果在接下来一根 K 线出现头低底低的这么一个空头趋势，那么多头要即刻出场。好，那我们再来看另外一个信息。那我们会看到1月30日的这根 K 线的实体和1月27日这根 K 线的实体那么它们是一个母子怀抱的 K 线组合，也就是右长红在左长绿的实体范围内。那这样的 K 线组合如果是出现在高档，也就是母子怀抱的 K 线组合如果出现在高档，那它是变盘向下的 K 线组合。那这样一来我们说这根母线的最低，也就是这根长绿 K 线的最低是在 161.17， 将成为一个关键位。也就是说，日后股价的收盘价如果跌破了这根母线的最低那也就会确认这样一个母子怀抱变盘向下的 K 线组合。对，所以从 K 线信息上来说，我们要特别关注母线的最低161。对。那我们说，如果日后股价的收盘价能够站上这根母线的最高那我们说这叫换手成功，那股价有可能会出现继续上攻。好，以上是 K 线信息的解读。那接下来我们来分析一下后续股价的走势。我们调出辅助线。那首先我们先来回顾一下前一期视频我们对1月30日股价走势的预测。第一个可能我们说股价会出现强势上涨，收盘价会在193，但是它的条件是在当日股价是不可以低于179的。那另外一个可能呢，股价会出现横盘，收盘价会在179，在这个位置。对。实际在1月30日收盘价是在 166.66， 我们会看到股价出现了回档。对，或者我们也可以说一个下行。那我们说这样的一个回档它的收盘价跌破了
前一日 K 线实体的50%的成本线，也就是这条红颜色线170。对，那170啊，实际上对于这个长绿实体来说，它是一个强支撑。那我们说1月30日这根长红实体的收盘价跌破了这个强支撑，那我们说，股价呢有可能会测试前面这根 K 线的最低，也就是161。那我们刚才说啊，在 K 线信息上解读说，这两根 K 线形成的是一个高档母子怀抱变盘向下的 K 线组合，并且我们也会看到 KD 值啊，快线是下穿了慢线，那这些指标啊都预示着股价将会继续下行，所以接下来我们先来分析股价的回档。那我们现在为什么还称为回档呢？那只要目前股价的收盘价不低于5日均线值，我们都会把它称作叫回档。好，那我们来调整一下目前的水平线，我们把这条红颜色线删除，这是我们作为就是说当日对于1月30日生成的5日均线值的上限，对，我们是作为观察的，我们先把它删掉，我们保留170这个水平线。好，那对于1月31日股价如果下行呢，我们说它的第一个目标就是要跌破这个母子怀抱母线的最低，也就是1月27日的最低161。那161啊，我们说它正好也是当日新生成5日均线值的下限。对，5日均线值在1月31日啊，将会在161到165之间，会出现在这个位置。对，那我们说股价回档，也就是下行的第一个目标就是161。那如果161啊被跌破，我们说它是强支撑，又是一个重要标志。如果161被跌破呢，那我们说股价将会有进一步的下行，也就是更深度的回档。对，那么如果出现了更深度的回档，接下来的目标我们说就是137这个水平线，138这个水平线。对，它是1月25日这根 K 线的最低。我们在前一期视频说了，这个138呢，它是从1月25日这根 K 线开始起涨的最低，所以说跌破这根138呢，将会瓦解自1月25日以来的上涨。所以我们说股价在跌破161之后，接下来的目标一定是138。对，那其实我们也会看到，在股价在到达138之前啊，上方会有这个缺口，还会有这个趋势线。那我们也会看到有10日均线值和50日均线值，我们测算都是在这个缺口的范围内。所以我们说，在到达138之前，这个缺口和上行的趋势线将会成为支撑。对，好，那我们继续延续下去，就说如果138这个水平线被跌破呢，那我们接下来股价下行的目标就是要跌破20日均线值。20日均线值啊，对于1月31日来说，我们测算是在134附近。对，那股价在日后如果跌破了20日均线值啊，我们说股价将会重新回到空头的下行趋势，那也就是后续会测试前低101.81。好，这是我们说一路向下说的下行。好，那这是股价的回档和下行。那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看股价的上行。那我们说股价只要不跌破这根母线的最低，或者不跌破5日均线值，那股价很容易会遇支撑而继续向上。
那我们说股价继续向上，对于目前来讲，继续向上的目标就是要站上这个母线的最高。我们在这个地方加一条水平线，也就是180。好，那股价如果能够站上180呢，我们说叫做换手成功，那股价将会有一波新的上涨。那一波新的上涨再向上，就是要测试200关口，也就是说，在2022年12月1日这根 K 线的最高在198到198附近。对，接下来的目标就是要测试这个水平线。我们把它变换一下颜色，这将成为我们的第2个目标，上行的。好，当然，如果能够突破200关口呢，继续向上，我们说将会测试237，也就是2022年11月1日的这根 K 线的最高。那我们说股价在到达200关口之前啊，我们依然说在191开始将是强支撑，强压力。对，那我们说股价如果换手成功之后呢，将会有一个新高的出现。对，那么很有可能在191到200之间呢，再次遇到压力而出现回档。好，那这是我们说的股价的上行。那我们对于1月31日来说，我们说我们要重点关注的就是在盘中我们要重点关注股价是否会跌破161。对，那股价如果是跌破161，在161下方运行呢，那我们说股价在日后将会继续回档，甚至是下行。好，当然我们还要关注一个点，就是170。那如果股价我们说在盘中能够在170附近运行呢，那我们说股价有可能在这个地方会横盘，也就是在这个母子怀抱母线的最高和最低之间进行横盘，然后再去选择方向，是回档还是在向上突破。好，这是我们对于后续股价走势的分析。那接下来呢，我们继续来看看技术上的操作建议。那我们回顾一下，在1月17日130收盘价131有进场，在1月23日143有加仓，然后呢，在1月26日160有加仓。甚至我们说，在1月27日收盘177.9，在这个位置有加仓。那连续的加仓，我们说目前对于如果是以这样的方式建仓，然后连续加仓这样的一个周期，那目前我们说停利要守161，也就是这根1月27日这根 K 线的最低。对，那守停损，我们曾经说过，在150这个位置是守停损。好，我们在这个地方再加一条水平线来作为观察，因为150我们刚才在分析过程当中啊漏掉了这个点，150这个点啊，它是一个强支撑，也就是说它是这个缺口的中线。那这个位置如果被跌破呢，我们说跌破161之后，这个缺口的中线再被跌破呢，我们说肯定股价会有进一步的下行。好，那这是我们说的停利在161，停损在150，这是我们指的在131这个地方有建仓的这样的操作。好，那我们说在131没有建仓，143也没有建仓，那直到可能160有进场，或者甚至是177.9这个位置有进仓有建仓，那我们说守停损应该是在
161。好，因为161啊，我们说这个股价如果跌破161啊，说也就跌破了5日均线值，所以对于160和177这个地方有进场的呢，161将是止损点。好，这是我们说的操作方面的一些规律、一些建议。对，那我们再补充说明一下操作方面的规律。也就是说，股价在多头上涨的过程当中啊，往往出现了比如说在这个地方出现跳空的上涨，然后收盘在这个位置，那往往就会有获利出场，也就是会担心这是一个变盘向下的信号。那在接下来一个交易日呢，有可能会出现下行，那这样的利润呢，可能就会被吃掉。但是在接下来一个交易日，我们会看到在1月27日，这是一个例子啊，那么出现了一个大涨，对，那也就是说，在这个地方有出场的呢，我们说这样的一个利润就没有被得到。那我们说在多头上行的趋势当中，如果在低位有建仓，我们在技术上的操作规律是守5日均线值。守5日均线值的这样的一个定义呢，实际上我们说，比如我们以1月26日为例，收盘价是在160，实际上如果我们计算仓位的话，可能会把利润计算在这一点，不是的，在技术上我们的利润实际上不在160，而是在接下来一个交易日的5日均线值。也就是说，在1月26日收盘的时候，我们通过计算可以测算出来接下来一个交易日5日均线值的范围，这个范围乘上你的就是建仓的股数，才是你的利润。对，而我们的利润绝不是161，所以说股价在上行的过程当中啊，我们是要守5日均线值的。比如说，我们再举一个例子，对于1月27日，我们会看到收盘价是在177.90，实际上我们在计算仓位的盈利的时候，应该是接下来一个交易日的5日均线值是在158，然后呢乘上你所持股的股数，那我们的盈利应该是在这个点位，而不是在177.9。这样一来，我们说就可以在这个地方啊有信心坚定的再去拿住这个股票，然后呢拿住这个仓位，然后我们继续守5均。我们会看到前一日是在5日均线值是在153，再接下来我们看到又涨了5个点。所以我们不要把就是多头的仓位不要把利润看在收盘的位置，而要看在5均的位置。这样我们在操作的时候呢，有可能就会守5日均线值，然后呢能够保住这个利润。那其实我们会看到，我们在多说几个例子，我们再看到，如果说在这个起涨 K 线，当然我们现在说叫事后论啊，那如果在这个地方出现一个量增，然后收盘过前高，在这个地方有建仓的话，那我们会看到在这个地方横盘，那有可能会继续持仓，然后在这个地方会看到1月27日出现上涨，实际上这是建仓的位置。在接下来一个交易日，我们会看到出现了高开，然后回档，然后再接下来一个交易日继续是一个红 K， 而且在盘中已经跌破了5日均线值，那有可能我们说就会出场。那当在这个位置出场之后呢，我们会看到第二天是一个上涨过前高，接下来又是上涨，一直涨到177。所以我们如果说是在建仓之后啊，如果出现多头上涨，我们守5日均线值。从这样的一波涨幅，我们也可以看到，在这个 K 线之后，
所有交易日的收盘价都是在5日均线之上方的，直到今天。所以我们说，一旦在低档建仓股价出现上涨的时候呢，我们在技术上的操作规律是守5日均线值。守5日均线值，也就是我们在计算自己账户的余额的时候，是以5日均线值乘以你的持股数，是我们的利润。所以一旦股价跌破了5日均线值，我们即要出场。对，那但股价无论在5日均线值上方多少，这都不是我们的利润。对，我们的利润在这个地方。所以以这样的一个计算的方式呢，在股价的上涨的过程当中，我们就会拿住股票。包括在1月30日，我们会看到现在出现了一根长红 K 线，我们会看到这样一个大幅的跌幅啊，我们的账面上的不叫亏损，叫盈利会减少了很多。但是呢，如果我们把我们的盈利点计算在158这个位置，我们说在166，这依然对于我们来说是盈利的，我们可以继续持仓。对，那当然跌破我们要离场。那我们说，如果回档成功呢，在这个地方如果换手成功，继续向上，我们会看到这是有非常大的成交量的，那么股价一定会继续向上。对，所以说在这里呢，我们补充说明一下操作技术上的操作规律，就是在多头上涨的过程当中，我们的利润点要看5日均线值，而不是看收盘价。好，那以上呢，是我们对1月31日股价走势的分析和预测，和我们在技术上的操作规律的一些解释，有一点啰嗦。好，那接下来呢，我们来看看1月31日开盘之后的压力位和支撑位。那首先我们会看到压力位。那第一个压力位对于1月31日来说，我们说是170这个水平线，然后是180母线的最高，然后是上方在191这个地方，一直到200关口，这是第3个压力。好，我们再来看看下方的支撑。下方首先到来的支撑是当日新生成的5日均线值，是在161到166之间，是在这个范围。那接下来的支撑呢，就是下方的这个缺口，是从146到154。那我们说，在这个缺口范围内当中，150它是强支撑。对，当然我们会看到当日新生成的10日均线值，是在148到151，然后当日新生成的50日均线值，是在150，那都是在这个缺口的范围内。好，这是第2个支撑，第3个支撑就是138。好，那基于以上这些信息的解读和分析呢，我们给出1月31日股价走势的预测。我们预测的第一个可能是有2个方向，一个是方向向上，一个是方向向下。我们先来说方向向上。如果是当日是高开盘，对，如果向上，当日是高开盘，然后在盘中股价最低会回踩到167，最高上方会到达179.5，在这个位置，收盘会收在178附近。对，那我们说，如果股价向上呢，它的条件是当日必须是高开盘，然后在盘中股价是不可以低于167的，满足了这个条件，股价才会继续向上。好，另外一个可能呢，另外一个方向呢，是股价会继续回档向下。那继续回档向下，它将是一个低开盘，甚至会是一个跳空的低开盘，然后在盘中股价最高会到达167，
最低下方会到达152，收盘会收在155附近。那如果股价继续向下回档，它的条件是当日必须是低开盘或者是跳空的低开盘，并且在盘中股价不能高于167，满足了这个条件，股价才会出现这样一个深度的回档。好，这是第一个可能，股价向上和向下的两个方向。那另外一个可能呢，就是说股价会出现横盘向上。如果出现横盘向上，它将是一个低开盘，然后呢，股价最低会回踩到162，最高上方会到达172，然后收盘会收在170附近。也就是说，股价如果不出现向上和向下的突破呢，我们认为股价会横盘在170这个位置。好，以上是我们对特斯拉股价在1月31日走势的分析和预测。谢谢大家的收听收看。